我想这次呢，它整个这个动作的敏感度不仅是在于说它的触地复飞，实际上在台湾岛的上空的低空飞行4个多小时，本身这个已经足够敏感。因为大家知道的 ，NASA 本身它是有专用的用于大气监测的卫星的，它在去年4月份曾经专门发射过 Tempo。那么这个呢是进入到地球同步轨道以后呢，它是每个小时都可以对相关的地区的大气的情况进行监测、进行取样，然后做深度的分析。就它是不需要靠用2架飞机非要飞到台岛的上空来做监测，本身这个呢，我觉得它是不成立的。那么第二个层面呢，就是说呢，本身这个飞机呢，虽然它的名义上它们是民用飞机，特别是科学实验飞机，但是事实上呢，它们事实上都是可以经过改装的，而且用于特殊用途的飞机。我们当然说，你可以理解为它是搜集台岛上空的空气数据，但同时呢，它也可以侦查电子数据。比如说台岛它自身的电子数据，包括我们大陆方向，包括整个东南沿海方向的非常重要的一些核心的信息啊。所以这个本身呢，我觉得它是用目前的所谓的这样一个空气监测的这样一个名义，在打着这样一个名义的做实际的军事监视的用途，这个是符合俄罗斯当下迫切的需求的。因为我们知道呢，平流层指的就是离这个地面呢10公里到50公里，也就是这个飞机呢，它是需要飞到1万米以上的。那么在这个区域呢，它是需要有一型比较好的飞行平台，所以呢，我们看到俄罗斯现在呢，它有一个过去曾经被研发出来，但是后来没有得到有效运用的，就是 M55那个高空侦察机。它这个平台呢，过去就能够飞到2万米以上，所以它现在呢，首先如果说有一个平台，再加上一个吊舱，再加上整个的侦察系统，同时地面如果再有接收站，它当然就可以起到呢目前俄罗斯最急需的一个战略侦察的目的。因为俄罗斯现在它在整个的航天侦察方面，它这个卫星在轨数量相对有限，而且特别是对于特定地区高频度的覆盖、实时的数据的获取，它是有一定的困难的。那么相对于过去这个弱项呢，能不能在尽可能短的时间内得以弥补？我觉得这次他提的平流层这个侦察系统，就是为了弥补它的战略侦察，也就是航天侦察，包括无人机侦察方面的弱点。那么现在呢，如果说真的能够在短期内依托一个成熟的平台得以研发、得以部署、得以应用，它就能够对一线的整个这个打击和引导，包括目标识别，会起到非常重大的作用。所以现在呢，这个特别是平流层的这个侦察的整个系统，如果能够短期内使用，它应该说对于俄罗斯当下整合它的作战力量，形成有效的作战能力是非常重要的。我想首先呢，美国还是想撇清自己和菲律宾当下激进冒险的行动的关系，因为大家知道呢，当时在那个报道当中呢，提到了美方的死神无人机呢，在仁爱礁附近做了关键海域的整个的海上警戒和监视。所以我们能不能这样理解，就是它之所以删除呢，那有没有可能就是在菲律宾执行它的冒险行动的时候，空中是由美军的死神无人机在做指示，在做配合的？如果是这样的消息，当然对于美方来讲，他觉得对他是不利的。所以现在呢，我是觉得呢，它的删除首先反映的就是美国有没有可能呢是间接参与了这个行动，这是我们可以观察的。所以这个融合，特别是情报共享和融合，这个意味应该说是非常明显的。我觉得首先就是常态化的定点的监视。那么第二点呢，事实上死神它是可以扮演空中的一个通信的一个平台，就它的做一个节点的功能很重要。就它是可以把它侦察的情报做分发的，它不仅可以作为节点，它还可以做一个快速反应的平台。就是一旦我调用其他装备来不及，那么作为察打一体的这样一个空中力量，它上面呢，它是能够搭载4枚海尔法的这个导弹，同时还有2枚激光制导的炸弹的，它就可以第一时刻发起打击。那么应该说呢，下一步就有没有可能它就会堂而皇之的经过一段时间的使用，尤其是菲律宾它自己的海军乱队，包括它的海岸警卫队的使用以后，变成了菲律宾自己的装备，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值得观察的。应该说呢，马克龙这个表述呢，更多的他讲没有红线，就是当下不排除向乌克兰派兵的这个举动。那么对于这个举动呢，包括一些西方国家当下那么全面的，而且是全方位的对于俄罗斯的安全环境进行这种渗透，我认为它是个常态，也是个新出现的情况。比如说对于法国来讲呢，它不仅是这一次我们说做出了这样一个非常激进的表述，但同时我们看到法国是实实在在的在俄罗斯周边是真正的开始进行插手。比如说摩尔多瓦，我们知道它上和摩尔多瓦之间的这个关系，对于当下的摩尔多瓦的德佐准备加入俄罗斯，实际上这就是对俄罗斯的极大的制衡。就我可能现在还没有派兵，但是呢，我已经对你构成了很大的一个挑战和威胁。同时，更大的一个，我认为是表现在和亚美尼亚的关系。进入到2月底以来，亚美尼亚总统多次表述，他已经暂停参与俄罗斯主导的吉安组织框架下的任何行动了。就这个，我觉得已经很清楚了。
而且呢，1周以前呢，他又想要求俄罗斯呢从亚美尼亚主要机场撤出他现在的安全保障人员。所以，那么这个信息应该说它是表示了一个很充分的信息，就是亚美尼亚在选择自己的保护方面，它有了新的选择。而这个新的选择，我们说呢，去年一个表现在它和美国之间的直接的联演，还有一个呢，就是在今年的2月底，刚刚和法国签署了新的这个协议。就法国现在也是承诺向他提供高精度的步枪，帮助他培训军队，而且给他帮助安插军事顾问。这个军事顾问呢，还负责比如说防空导弹系统的设计、使用等等。那么显然，法国准备趁现在俄罗斯因为自己没有更多的能力保护他过去的这些关系，那么他就准备在俄罗斯当下的这个整个的地缘范围内有新的行动。所以我觉得这个红线事实上它就不是我们通常所说的好像军事上的红线，它更多的还表现在政治上和战略上的这种对抗和博弈。因此，我觉得法国当下它事实上呢，在对俄政策方面出现了非常大的调整，甚至是全面的调整。我觉得这个也是值得关注的。我想这个消息它是1年以前了。所以现在呢，把它爆出来，我觉得它应该说有英国它非常明确的一个目的。首先呢，我们知道就是下一周联大会正式开会。那么开会的时候呢，应该说这个议题可能会被提出来，就是那你过去曾经你知道了这样的一个危险，一个战争冲突的可能的升级的这样一个扳机，那么将来你会不会知道同样的危险？所以它上呢本质上是把俄罗斯抹黑在联大提交一个新的议题的考虑。我觉得它是对这个时机是有比较重要的迎合的。那么第二个方面呢，我是认为这个实际上也体现出，就是目前呢，实际上西方国家呢，它在炒作的一个新的舆论战的一个氛围。因为现在我们知道有大量的消息呢显示，就是目前实际上乌克兰一方呢，在整个战争一线上也出现了比较大的困难，而且美国也面临下一步大选。那么有没有可能在两党之争方面，对于乌克兰整个下一步它的军援的后续的管道产生比较大的干扰？所以现在呢，它仍然需要进一步的强化这个危险。而现在这个事实呢，它和过去炒作的又不太一样。他讲的是差点击落，就是真正会爆发俄罗斯和北约的直接的军事冲突，这个前景上是所有的国家都担心的。就它就不是一个国家的概念，也不是几个国家，所以它是把这个威胁提到了整个的北约的这样一个集团面前，潜在的制造了一个北约和俄罗斯潜在军事冲突的可能性。所以我是觉得呢，所有这个信息呢，它上呢都让我们看到，就是目前北约它在内心呢，它是在炒作战争概念，而且把这个战争的恐慌这样一个整个这个负面的效应抹黑到俄罗斯的身上，这是现在呢北约舆论战的一部分。以色列呢，它上作为比如说拥有 F-16、F-35同时呢还有大量的这个先进坦克的这个国家，同时有着严密的铁穹系统。按道理呢，就是说在这样一个游击战力量的攻击之下，是不会陷于现在这样一个被动的局面的。但这次呢，他让我们看到，就是说不对等这个作战力量，通过充分运用弱势一方的它的进攻性，它可以达成很大的这个效果。所以这次呢，我们会发现一个新的组合，就是说，无人机，那么加上这次燕子2这种巡飞弹，它实际上呢，使得哈马斯现在呢具有了不仅是打击对方潜进目标，因为一般无人机虽然它可以投弹，我们看到很多视频显示的是，它是用无人机去投这种反坦克的这个炸弹，或者像手榴弹大小的这样一个炸弹，那么投到这个坦克的顶部，精准的落下，就可以让你整个这个坦克陷于瘫痪，而且呢，包括一些其他这个装甲车辆也是受到了同样的攻击。它就可以达成很大的这个作战效果，所以从这个角度呢，这是一个潜进目标。当然，它还有更远的，因为这次呢，燕子2呢，我们知道它这个巡飞弹，它的射程可以达到100公里，而且你考虑到以色列整个国土面积，它这个纵深其实是非常小的，它就可以打击对方的一些纵深的基地。有了这样一种进攻手段，那我们知道它就有了一种制衡的条件，就是如果说以色列军队下一步你发起了更大规模的打击行动，只要我这些燕子2这个巡飞弹我还能够保全，那么我就可以充分的利用这样一个可移动的机动条件，我就可以形成对你纵深的非常重要的一些目标的打击。比如说你要是没有挑战到我的底线，我可以打击你的军事基地。那么如果说呢，你要是挑战到我的极限，比如说你真的开始了对于加沙全面的封锁，包括无差别的轰炸，那它就可以以这样的力量打击你的大城市。实际上这个呢，它就会使得战争呢陷入一个极其恐怖的一个前景。所以这种制衡条件呢，我们知道在当下对于哈马斯一方，它也是比较重要的一个反制力量。这些呢，都是我们看到整个战争呢发生了很大变化的一些层面。